前小豪年轻时以俊秀外表和灵活拳脚成为香港影坛一线武打小生。资料照记者王文林社娱乐频道美综合报道。55岁香港武打男星前小豪曾历经一段低潮期，2013年演出电影僵尸再度翻红，2000年曾经曝酒后拿摄影机偷拍女性裙底丑闻，声势跌落谷底。今爆出前小豪探员修复父子亲情，前小豪和前妻郭秀云离婚逾20年，当年大儿子在2岁时随母亲改嫁改姓，从此前小豪跟他没机会再见面。香港苹果报道，前小豪前妻后来改嫁富商庞杰，他儿子也顺理成章成为继子，这一失联就是20多年。前小豪年轻时的帅气模样翻摄自网路，日前前小豪与儿子再相见，他惊叹儿子都20几岁了，真的恍如隔世。他透露儿子刚出世时本来叫前其夫，先后5次改名甚至换姓，他直说不在乎儿子的名与姓。现在父子俩经常见面吃饭，其实我常带儿子去做义工，尽量修补和大儿子的父子情，也算很安慰。前小豪的心愿是让二兄弟多联系感情，虽然他们不同母亲也相差12岁，但希望兄弟同心，这是前小豪最大愿望。